我感觉这个樱花哈，它就是它其实自己看它自己的啦，它没有在管我们了哈，它没有在管人类怎么看它哈，它就是时间到了，伊就开，啊开了安尼一蹦啊吼，啊有够水啊安尼吼，啊嘛水过啊，啊它就很自然的落下来这样子哦。所以我这首诗吼，其实是讲真侪人生的体会啦吼，啊也可以用在我们今天活动吼这个樱花这上面吼。我现在来为各位念这首《为难与成全》。突然下雨，有人正要出门，只能等一下了，却说幸运。有人正在路上，只能先找地方躲，暗暗看街的灰。有人才收衣服，有人刚想起来要晾，有人凑巧带了伞，有人不介意。忽然就下雨了，世界依然一片单纯，没要为难谁，也没想成全谁的幸运。多谢。